听说过海钓非常赚钱，一条海鱼的价格就能赶上普通人1个月的工资。全体目光向我看齐。我们现在在马来西亚的沙巴。听说这里是热门的海钓圣地，能钓到石斑啊、马鲛啊、魔鬼鱼的机会大把，尤其是东星斑。如果能钓到野生的，咱们回北京起码2000万一条。你们是不是从来没见过活的东星斑？这次是经小道消息啊，我朋友在这儿买了艘船，所以我必须让他带我们来体验一下，连钓个3天2夜，看到底能赚多少钱。哦，好多游艇啊！哇，你看这个水超级玻璃，还能看到直接长在礁石上的海胆，怎么这么长刺啊？我闻到了贵族的气息，这就跟停车位一样，属于停船位，估计也不便宜啊。这就是我们的船了 ，Ocean Mark， 出发海钓。这就是我们在这艘船上3天2夜的领队啊，叫阿乌。阿乌就是沙巴本地人，精通华语、英语、马来语，而且阿乌超级会钓鱼，沉底铁板他都超级会玩。哎，我朋友呢？好吧，我朋友说他太帅了，先不露富了。哦不，先不出镜了。阿乌说我们今天要去的钓点，白天有海雷，晚上有石斑，就全都是大的贵的那种鱼，一晚上1个人就能赚5000。其中最多的就是石斑，什么燕尾斑啊、红瓜子斑、花点石斑啊、芝麻斑、波纹石斑、网纹石斑，还有老虎斑等等，反正就是石斑好像有16个属164个品种。我也不懂，我只知道最赚钱的反正就是那个东星斑啊。咱们就说目标不用太大，就是陈哥、静哥我们仨人1人1条东星斑，就不可能白来。现在这个海面下面有40米深，就是有15层楼高。我们要等这个饵先丢到水底，然后再慢慢把它抽上来。路过的鱼群看见就会以为是小鱼，就会一口把它吞掉，然后我们就把它钓上来。咱们精心的在给鱼准备食物。一射进去啊，转进去待1次。好，我已经是一个会放饵的人了。鱼？哎，我们的道种拿到了。哇哦！还有一片。什么？是什么？哦，这个大，这个大，这是什么鱼？哇，好漂亮，绿绿蓝蓝。哦，啊，我们就是要这样懂。这是什么金枪鱼吗？对，又来了，你怎么这么棒啊？这是什么石斑？石斑来了！哟，今天的第1条石斑，吃的喽！我也要来，咱们就是主动下一个饵，看有没有鱼，主动咬一个饵。我们总不要输给高总。石斑。它动了，看到？就是这么快，就是这么快，你上来了。石斑。哦，我看见它了，又是石斑。耶！钓了1条芝麻斑。又是石斑。哎呀，错了。那怎么办？快！拯救石斑计划，快！王老伟，做不到了。啊哈！怎么这样？倒一下船不行吗 You serious? 哇，好大！哇，好大一条鱼哦！郭总，你来了。在我的石斑跑路的同时，我们的钓友已经钓下来10几斤的雷鱼啊！我钓下1条石斑飘走了，没拿上来，我1条都没钓上来。You can help me? Okay, thank you. 船长主动来帮忙了，觉得我落后了。哦 ，thank you。我的芝麻斑跑了，但是船长让我们别灰心啊，说马上就黄昏了，大石斑马上就要开口了。1只芝麻斑跑了就跑了，咱们的目标可是东星斑啊！我的芝麻斑。石斑。哦，雷公，哇，这个漂亮。哦。哇，这么好。东星斑啊，目标东星斑。这也太快了吧！就是猛的有鱼，猛的就把我的肉吃了。来1条小鱼也行，不用飞东星斑，或者这样，小鱼都别来，只有东星斑咬我的钩，行吗？魔鬼啊！
场的时候说什么来？说里面有斑鱼、有马鲛、有魔鬼鱼，都钓上了吧？早知道开头说应该多说几个鱼种，应该说这些我都能钓到，说明现在就都是我钓呢，真是。就我的杆儿现在就是安静如鸡，没事儿，能看看风景也挺好。咱们不是来体验海钓的，咱们是来学习穿耳的。咱以后就变成一个专业的穿耳工。谁需要海钓，请联系我，我陪您同行。我不会钓鱼，只会穿耳。术业有专攻。我们家池塘，看到了吗？我来我们家池塘喂鱼来了。陈哥，我们换一换呢？好。上鱼了！什么？你来！没有，确实咬钩了，我尽力了。然而我能做的好像只有等待和穿耳。上鱼了！哇！这个好好看。我就是个来喂鱼的，那你倒是告诉我好不好吃呢？光吃也不给好评，我都还没吃上饭呢，把他们都喂饱了。哦，来！什么？看到了吗？又来了！哦，有，连肩。我服了！这个世界上最大的谎言就是每个人都在心里看结果，可嘴上却说享受过程呀，多有意思呀，太好玩了，哈哈，都来玩啊！累了，反正也钓不到鱼，不如睡了。离下一个钓点还有一阵呢，养精蓄锐。这个是探鱼器，它这个是石牌，这个下面就是有那个珊瑚，有石牌。石斑喜欢在海底的礁石里面是吗？对。现在已经来到了晚上10点，然后我们现在换了一个新的钓点，现在已经伸手不见五指，漆黑的，你看不清楚什么，前面就是黑的，什么都没有，然后就只有鱼竿，没有别的啊，还有钓友。阿乌说晚上了，石斑就出来了，所以我们都不睡觉。我们今天就是一个只要坚持不睡觉，我们一定能钓到东星斑啊！咱们就是一个猛钓。我们满车都是这种诱鱼灯，就是在晚上大鱼出没的时候，让他们追着这个亮来。呀！救命啊！这真是个体力活啊！上来吧。某啊！怎么回事啊你？有。哎，快！天黑的第一条鱼来喽！哇，东星斑！哦，是什么？金菠萝。已经是1点04了，就是没有钓到鱼。今天晚上的夜钓以一条深海金菠萝告终。咱们就是一个明天等日出，咱们饿了的时候，鱼也饿了，咱们再起来啊！它不是那种想象当中，嘎一根就钓上一条，嘎一根钓上一条，嘎一根钓上一条，自己圈个食堂养还行，这可是大海啊！这真是我人生中抽过最大的盲盒了。哦，看看这个鱼饵，看看这个鱼钩，老刺激了！开始下雨了。妈呀！我刚起床，已经有2条鱼被我们的船友钓上来了，这么大马鲛，咱们真是开头说什么就能钓上来什么呀！我们所谓的要钓东星斑，我们就要有这个姿态呀。我也这样。我感觉有，我不知道有没有。我真的累了，人生到底要经历多少次失败呢？哎，我以前有过一个哲学的问题问一下你们啊，就是如果我告诉你，只要你努力20年，你一定会获得好的大结果，但是这20年里面你不会获得任何一次的成功，你觉得你们能坚持下去吗？哦，有。就是那个酒会，日本很有名的那款做汽车的酒吧。哦呀，靖哥上鱼了。对吧？哇，好美啊，好舒服啊！我们现在在离岸200公里的海域上，手机没有信号，也没有网络，就挺好的，平静不卷。这2年发生了太多的事，我已经很久没有像这样出过远门了，感觉时间好像永远都不够用，人好像都成了时间的奴隶。王秘书老说，时间是整活博主最大的敌人，但其实时间真的是一个女性创业者最大的敌人。成长的这些年，
手里的时间感觉是最有力量，但也最无力。所以真的要感谢我的好朋友给我这次机会，可以让我来一个谁都找不到我，谁都联系不到我，我也不用和任何人打交道的一个空间，就放空，很舒服。31岁了，希望不仅能有玉臻完美的自己，也能有人生最特别的惊喜。你看，最特别的惊喜，你们给我点赞了吗？放掉时间吧，别着急焦虑，看看眼前，记住它，你拥有过整片大海啊！来了！咱们终于转运了，芝麻斑，一条小小的连尖，哇，出了一条漂亮的！哇，一只红鲷。野生石斑啊，我们自己钓上来的啊，没有传动的哦。第一口给你们吃。哇，好香！石斑中的王者，吃过的都说好。哎，中弹手滑，真的好好吃。我也觉得，我在狂炫这。爆仓回港。哇！这就是我们3天2夜所有的成果啊！你看。我们船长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半夜，自己钓了一条10几斤的斑鱼，这一条起码就得2000块了吧？咱们就是说，一条10多斤的石斑，加2条巨大的红鲷，再加上1条10多斤的海雷和2条马鲛，还有一堆芝麻斑，赚回来没有？你们自己算呢。3天2夜的海上旅程结束啦，真的要非常感谢阿乌和船长。据说每一个钓点里都藏着船长多年的经验和积累，能否有一个好的海上体验，能否钓到一条大鱼，都要看这个船上是不是有一个好的船长。我们的船长真的很好，我们每到一个钓点超过5分钟，如果发现这个鱼没有开口的话，我们就会换下一个钓点，有满满的收获，才会让我们这次旅程有了真正的价值。你们要是也想来体验的话，直接联系我朋友就行啊。那咱们就是吃饱喝足了，准备可以回家激情打工了。